参宿4是位于猎户座的一颗红超巨星，距离地球大约为640光年，质量是太阳的15倍，其体积可以容纳7亿个太阳。如果将它放入太阳系的中心，将超过木星轨道。参宿4也是全天中第9亮星。然而最近天文学家观测发现，参宿4的亮度正急剧下降，目前只有正常亮度的36%，这预示着它已经进入到了恒星死亡末期的最后阶段。由于参宿4质量非常巨大，其内部热核反应剧烈，也就导致它消耗的燃料过快，因此寿命只有短短的1000多万年。科学家根据恒星演化模型推测，大约在10万年后，参宿4就会发生超新星大爆发。当它的燃料耗尽之后，再也无法抵抗自身的引力平衡，核心无法保持稳定，便开始向中心坍缩，然后发生剧烈爆炸。爆炸产生的能量将席卷30光年的范围。幸运的是，参宿4距离我们有640光年，因此并不会影响到地球。不过参宿4爆炸之后，亮度会急速增加，视星等可达负13等，到那时亮度几乎仅次于月球，白天甚至可见。可惜的是，我们将无缘看到这一壮观的天文现象。其实最早在我国宋朝时期就已出现过类似情况。当时司天监杨维德曾记载，己丑，克星出天官之东南可数寸，嘉佑元年3月乃没。后来天文学家观测发现，此克星是位于金牛座的蟹状星云，超新星爆发之后留下来的残骸。